请问抽血在这边吗？我抽血。抽血在急诊科负1楼抽。Hello， 我是 CD， 我跟老头还是在攀枝花。现在我们去这边的医院看一下病。我好像阳了之后呢，一直都有咳嗽，一直都没有好。这两天在攀枝花呢，这个咳嗽好像加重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去挂了一个医院的号看一下，挂的是夜间的门诊。好，我们现在出发吧。我们到了，开车过来差不多50分钟。负1楼，好像是那边下去。你跟我来。负1楼这个地方下去。慢点哈。慢。应该是这边吧。应该就是这个办公室吧。这边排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看病太麻烦了，医生帮我开了一个 CT， 一个抽血。我先去抽血吧，这边跟无头苍蝇似的。抽血。哎，没人吗？请问抽血在这边吗？我抽血。抽血在急诊科负1楼抽。啊，这楼下吗？哎，对，负1楼他抽血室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哇，要到负1楼急诊科，要跑下去。兄弟们，我已经抽完血了，现在是等着做 CT。这边给大家拍一下他这边的输液室。这边输液室甚至都还有一些空的床位，也还好，没有特别多的人。在我的前面还有5个人，我在这边坐着等一会儿吧，那边都没位置了。我在网上看到有这样一个说法，他说攀枝花呢，因为它的海拔相对高一点，另外呢紫外线比较强。所以呢，这个病毒就比较难生存，所以攀枝花的重症比较少，这是我在网上看到的一种说法哈，我不知道对不对哈。根据我来这个医院看到的实际情况，确实病人不是很多，因为它有一个输液室，输液室里面的这个病床都没有占满，还空了可能有1半吧。因为看病的人呢都还好，基本上是咳嗽，照 CT 这边的人还比较多一点。我的 CT 做完了，我现在去吃饭，要等1个小时才能看这个 CT 的结果，然后我们就拿着这个结果去找给我看病的医生。看一下现在晚上的医院，其实也还好，也没有很多人，就在这个医院旁边找个地方吃吧。过一个马路，我估计我的肺是没啥问题，我只是轻微的咳嗽。而且是没有痰的那种，反正一会儿等医生看吧。哎，师傅，请问那个1点位餐厅还有吗？哦，在里面哈。哦，我去看一下。哦。哎，请问还能吃饭吗？可以哈。好了，我们就坐下来了，就点了2个鸡腿饭，大排饭没有了。吃完之后呢，我们又回去医院拿这个检查的报告，再去找医生开药，看看具体这个肺上有没有问题哈。我感觉是应该没有啥问题的哈。这边是今天的晚餐，吃完就赶紧去医院。好了，开吃了，兄弟们。吃过晚饭，现在我们又去医院了哈。需要走这个天桥穿过去哈。潘大附院就在对面。好，走。我们又回到医院了。好了，结果拿到了，这个是我的 CT 报告，说是我的肺上有结节，但是呢，这个结节是低危性的，我想应该是没啥问题。这边排队等医生看这个报告，看他开什么药。你先去坐一下吧，就坐在后面就好了。我们已经开完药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
总共是110块钱，加上我们今天做 CT 加查血，一共是348块，是吧？嗯。好，我们去拿药吧。医生这边说呢，还是一个新冠后的一个后遗症，就是对咳嗽。他说可能咳还要持续一段时间，他说有些长的要咳1个多月、2个月。哎呀，又坐电梯去拿药。今天晚上还算比较顺利，现在是9点10分。我们今天差不多是6点钟到的，一共花了有3个小时吧，差不多。从看完病到拿药，一共3个小时差不多。夜间取药，请先到大厅报到。啊，可以了哈。哎，对，没得。好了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晚上花了400多块钱，最终的结果拿到3盒药。反正据我的观察呢，这个医院里面来看病的基本上都是咳嗽，要不然就是肺上有问题。刚刚在我前面排队有一个大哥，我看他正在搜索这个肺上有这种玻璃性结节怎么办，然后一直在咳嗽。基本上我在这边医院看到的情况就是这样。好了，就不跟大家多聊了，我是 CD。如果喜欢的话，麻烦点赞关注一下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